作为一个男同性恋，你有没有经常被人问到你是做1还是做0？十几年前，当我去到学校一些场景去演讲的时候，每一次演讲结束都会有人问：你们2个男的在一起，谁扮男人，谁扮女人？你知道吗？在我最近读到的一篇关于男同的性行为方式的研究里面，在最近的3个月里面，你的性行为方式是怎么样的？超过60%的人，他们的选择里面没包括肛交，也就是说 ，side 已经不是一个小众的行为，而我们在男同网站上看到的那些满屏的纯1的简介，可能有一大半都是在吹牛逼的。大家好，我是强叔。所以你有没有想过，爱一个人或者享受一段关系的时候，完全不需要按照剧本来走？所以我们今天要聊的这个话题 ，side。我认为正在给我们男同社群带来一场认知上的革命啊。关于 side， 它最初呢是有一位性学家叫 Joel Kurtz 他提出来的，那指的是不参与那些肛交行为，但是仍然在享受其他的亲密的性行为的男同性恋者。所以我觉得这个概念的提出挑战了传统对于男同性恋的性行为的刻板印象，而且性本来就是多样的，对不对？个体舒服就好，所以 side 这个词非常非常的重要。请听强叔慢慢给你讲一讲。十几年前，当我去到学校一些场景去演讲的时候，每一次演讲结束都会有人问：你们2个男的在一起，谁扮男人，谁扮女人？或者说谁做1，谁做0？我当时就懵了，对吧？因为我们家没有这套玩法，对吧？所以问的人呢，经常会一脸震惊。他回了句：“那有什么意思啊？那你们就没有享受过真正的性生活？”所以我听完以后，我差点都开始表示怀疑，原来没有这个1、0就不是性生活吗？所以很长一段时间，我自己都有点怀疑自己了，是不是咱们男同里面还有什么高级的玩法我没有体验过吗？那当有一天我把我的这个困惑跟我的一个朋友讲的时候，他说：“阿强，你不用在意这些人怎么看。”他说：“我已经活到50多岁了。”他说：“我从来没有过一次的1、0的行为，我不是照样过得很开心吗？”那个时候1和0几乎是男同社群的一个，好像是一个通行证你要不贴这个标签吧，别人就觉得你不合群或者说大家都知道1是公被贴上了阳刚、主动，你像个大英雄，你很有 power。0呢是受，对吧？温柔、被动，像剧本里的配角而且社会上也充斥着这样同样的一些刻板认知比如说我刚才讲，我们在出去演讲的时候，总有人问说，一对男同，你们谁扮男的，谁扮女的呢？这个时候我总是在反问他们如果我喜欢女生的话，我为什么不去找一个女生结婚，而要找一个男人回到家里面扮演女人呢？所以其实你可以想一想，他这样的问题背后就是把异性恋的那套性别逻辑搬过来，套在我们同性恋的这个社群身上。而且我们上一代的同性恋就是像我这个年龄的，或者比我还老的那些同性恋，这一代人的自我认同普遍的不太好而且有的人很怕别人说他的气质很阴柔，对吧？因为你知道这个在咱们男同社群里面最歧视所谓的阴柔气质的，恰恰是咱们男同自己那么男同社群普遍存在的一种纯1的崇拜0有时候在他们的嘴里面成了一种工具人，而且有一些你知道吗？更荒唐的，他们觉得直男才是真纯才是真爷们儿，跟女人好像开过光的男人呢，就好像更纯一点将纯1与100%的这些男性化画上等号。有一些人认为纯1才是没有被同性恋污染过的男人。你想一想，这种特别的荒谬所以说实话，从心理学上来讲有这样的心理的人他实际上是一种自我厌恶，就是接受不了自己是男同性恋，需要从别人的身上去寻找那种阳刚般的气质来补偿这是一种类化的恐同，通过这种崇拜纯1来摆脱自己作为同性恋的身份焦虑很遗憾比我年长的那一代同性恋里面，很多人都有这样的心理情况。所以你就会看到怎么样呢？在交友的网站上，原来充斥着那种所谓的纯1很多人哪怕他并不真正的喜欢这套，但是呢，他也要打肿脸充胖子，因为你写上这个标签呢，就可以获得更多的性资源。而且阳性崇拜它带来的结果是什么呢？就会导致纯1在这种社交的场景里面赋予了更高的一种所谓的身价。如果你说你是纯1的话呢，
有可能在交友的这个市场里面，你就可以获得市场溢价哈，你就更容易找到这个性的资源。所以有的人呢，哪怕他不是纯一，他也要硬着头皮说自己是，就上了。我记得有一位这个性学家说过一句话，他说所有的男人最后都会走向阳痿。所以年纪大一点的同志的话呢，我相信比我年长的或者比我更年长的一代同性恋，他们可能已经在体会这种我们叫阳痿也好，不是那么得心应手的这种性的感觉了嘛。所以很多人可能他年轻的时候是纯一的铁粉，但是到了现在这个年龄段呢以后，身体一变化，他就会发现维持所谓纯一的这个形象已经没有那么重要了，而且他其实已经很难做到了。好事情是什么呢？就这几年呢，我发现咱们的这个同志社群啊有了一些变化啊，就年轻的一代越来越多的朋友，他们不care那些老规矩了，他们更看重的是什么呢？是关系当中的平等跟自我感受上的这些舒适。有一些朋友他们在倡导所谓的零权运动，就说，哎，我做零，我骄傲哈，我不被别人定义啊，那也就打破了和重构了这个咱们男同社群里面那些阳刚的崇拜，也减少了这种偏见和这个歧视的这种氛围，是吧？所以 Side 的出现的话呢，它实际上就是给社群打开了一扇窗口。那些被你是攻还是受绑住的人呢，突然发现说，嘿，我其实不用回答这个问题了，对吧？我可以做我自己啊，因为在我看来，这不只是性偏好这样一个简单的一个改变，它更像是一场思想的解放。你想一想，原来那些在性这么真实的需求上，你都要演戏，你都要说谎话的人，你都要造假的人，那生活得有多累啊 ？Side 为什么越来越多人能够接受呢？我个人看法哈，这跟社群的自信心成长其实有很大的关系哈。因为过去的时候，因为同性恋在中国社会的里面，它处于一种边缘的这个状态，而且为了生存的话呢，很多人常常要模仿异性恋的模式，比如说，甚至很多人要走到异性婚姻里面去委屈自己，去要装成一个异性恋。而一和零这种标签的话呢，其实说白了就是把男人和女人那一套的角色套进我们男同的关系里面。可是现在不一样了，对不对？因为现在社会对多元性取向的接受度也变高了嘛，尤其是年轻一代，他的自信心，这个成长才是最重要的，因为他不想照着别人写的这个剧本去生活了，所以他开始反问说：我凭啥我要演一个纯一才觉得自己牛逼呢？我喜欢怎么爱就怎么爱，对吧？不行吗？所以这也是我一直说的 ，Side 的出现呢，它其实是男同社群内部的一次平权。以前的话，在这个社交网站写上你是纯一，就被捧上天啊。就得到很多的资源，但是而且甚至会觉得说，哎，你是零，你是低人一等的。但这种想法其实跟直男社会里面一些大男子主义者的这种父权制的这种一个味儿，对吧？可是现在 Side 让大家意识到说，性不是地位的象征，而是关系的一种舒适的一种表达方式而已。所以没有人应该为自己的偏好而被评头论足，没有人应该为自己的一个性的一个方式而被偏见和歧视来对待。所以从这个角度上讲的话 ，Side 呢不只是一个性的标签，它是男同社群的一次觉醒啊！从被一和零框住，到撕掉这些标签去做你自己，是对传统性别角色的一个反思，也是对那种平等理念的一种追求，是吧？在强哥看来的话呢，它是男同性恋社群自我认同提升、性少数的文化自信心增长，以及对传统的性别角色划分的反思的一个共同的一个结果。另外，从社会学的角度来讲，这种变化它也意味着说，我们男同性恋社群正在摆脱那种对异性恋模式的一种简单模仿啊，它建立了属于自己的文化认同体系哈。所以从个人的角度来看的话呢，它给了更多的人自由表达性需求的空间，也减少了因为传统的这种刻板印象带给自己的焦虑。同时的话呢，因为你知道说，其实性有多元化的一种表达方式，可能你也能够促进你跟你伴侣之间的这种亲密关系，你不用因为不想做异零而要去妥协，而要去霸王硬上弓，或者说勉强自己去做这样的事情，对吧？那这样的话呢，其实你在做你自己，你的伴侣也要在做你自己，你们的关系可能会有更好的促进。同时的话呢，有可能还会减少了这个性病的这种风险，让你的健康指数可能还能够有一些提升啊。不管怎么样，社群发展必须要建立在那种真正的自信之上啊。那真正的自信是什么呢？就是要敢于打破那些旧有的压迫的框架，去拥抱更加真实和自由的一个真我。性行为方式不重要，只要你舒适，只要你享受，只要你喜欢，我觉得
什么样的性行为方式由你自己来定义，重要的是做你自己喜欢做的事儿。